欢迎光临我的护肤定制屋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到您呢？最近熬夜太多，而且又是夏天，不仅晒黑了，皮肤还超级干燥，脸上肤色不均，黑眼圈也超级重，皮肤显得很暗黄，晚晚有什么办法可以解决呢？这不就是我了？你的护肤问题呢，我收到了。简单的看了一下你给我的这个化妆台，你看啊，这边是美白的、焕肤的、刷酸的、控油的、保湿剂、柔和剂、防腐剂、防腐剂、防腐剂，这么多防腐剂，你的皮肤不敏感才怪。我是如何在这种天气又天天熬夜的情况下护理自己的皮肤？大家都知道熬夜伤身，其实我们一旦伤身了，从而就会反映到皮肤上面来，所以熬夜是一样伤皮肤的。熬夜是真的会变丑，黑眼圈、皮肤蜡黄，然后显得脸没精神、下垂这种问题通通出现，所以我得做些什么来拯救我的熬夜肌呢？那接下来我们就从护肤步骤来开始聊吧。第一步呢，就是上水了。熬夜啊，皮肤首先是缺水，所以我们第一步首先是最基础的镇定皮肤、修复皮肤，还有基础补水。这次呢，我用的就是凡秀丽的这个舒缓水，它里面的这个冰川水啊，可以很好的帮助到我镇定皮肤，然后皮肤喝饱水了，我的毛孔就能细腻了，所以它还能帮助我细腻毛孔。像夏天在空调房里面，皮肤最容易缺水，然后从而就引起泛红、粗糙、暗沉。冰川水的成分就能帮我们镇定、舒缓，甚至你常年坚持下去，红血丝慢慢的也可以修复起来。它上脸真的非常舒服，我感觉整个皮肤和心态都被安抚了，真的是非常优秀的。而且这种按压缝的设计我非常喜欢，就可以直接按在脸上，因为取量比较方便嘛。我这瓶是快要用完了，然后大家如果缺水乳一整套的话，还可以搭配他们家的舒缓乳液，两个在一起用效果会更好。然后比如说有的时候晚上在空调房里面什么都不想干的时候，其实这种时候呢，可以敷一片面膜，用完一片真的非常舒服。像这个面膜就很适合皮肤熬夜完，或者是有那么一点点不稳定的时候，想要舒缓的时候用，或者像夏天晒后修复啦，把面膜放到冰箱里面，冰冰的放在脸上，哇，上脸的那一秒好爽啊！这片因为精华多，所以敷个15到20分钟是没有问题的。这个时间加上冰感的，充分可以让你晒后受到损伤的皮肤给镇定下来了。而且它的贴片材质在脸上的贴合度也很好，我的大鼻周也可以照顾到。其实我在夏天会分面膜放冰箱，因为有些面膜它放了冰箱之后，那个精华的设计的关系，它上脸会特别冰镇。但是这个呢，放在冰箱之后，它上脸的那种凉爽感是恰到好处的，就是不会太凉了不舒服，不会。而且补水能力非常好，就是在贴的时候能感觉到脸上在咕噜咕噜咕噜喝水，然后贴完了之后撕下来按摩吸收，皮肤可以非常清晰的看到饱满透亮。而且它虽然精华多，精华应该是有个30毫升的，对，30毫升，但它在脸上没有黏腻感，是很适合夏天的一款面膜，非常清爽。而且这个面膜最大的厉害之处在于它的锁水力，像里面的海藻糖、珍贵水、前4紫菜，这些都是很好的锁水成分，所以锁水跟补水能很好的结合到一起，这是我一直在强调的说护肤最重要的一个步骤，因为护肤基础就是补水啊，补好水了，皮肤的任何问题都能缓解。这个面膜敷的时候就看看手机啊，做饭啦，打扫卫生啦，干什么都好，因为它贴合的很好，所以精华也不会掉下来。而且因为它精华很清爽嘛，比水状更有一点点粘稠度，但是绝对不黏腻。所以我在抹完多余的精华到脸上的时候，手上不是还残留一点吗？我就会顺势把手臂这边都给抹上，擦身体乳都省了。用完之后，你们可以看到我脸上的皮肤是明显的好很多，然后毛孔也变细腻了，而且之前泛红的地方呢也有镇定下来，没有之前这么红肿了。皮肤呢也会变得更加水润，摸脸上面就是那种最喜欢的弹弹润的感觉，皮肤直接提亮了一个度。所以一个面膜所有需要具备的基础它都做到了，真的非常优秀。那么今天我的熬夜护肤流程就结束了，因为我几乎是天天熬夜，所以我特别注意我的皮肤状况。所以如果你们有类似的皮肤状况呢，就可以参考我的护肤流程。拜拜。